打呼太大声，只好分房睡，夫妻感情如何维持呢？你知道10难9憨，打呼竟然是5大疾病的高危险群，你知道是哪些吗？来，跟着医女一起去了解。睡不好、睡不着、失眠，还有一个就是夜间不宁腿症，还有哦，今天医女要跟大家重点探讨的就是睡眠呼吸中止症 （Sleep Apnea）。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朋友呢，除了造成伴侣睡觉的困扰以外，其实他自己本人也是很不舒服的哦。在打呼的朋友之间呢，如果有以下症状，就一定要去睡眠中心做一个检查。第一个呢，晚上打呼很大声；第二个，被目击呼吸停止，就是忽然会有憋一口气喘不上来的感觉哦。有时候如果旁边的人还没睡着，是看得到的。第三个呢，你自己会被窒息感从睡梦中惊醒，感觉好像吸不上那一口气，然后就忽然的醒来。第四个呢，晚上呢会躁动不安，觉得好像没有办法睡得很沉哦，翻来覆去。第五个呢，你会有很多奇怪或者是具威胁性的梦境哦，也就是你不止睡不好，梦还蛮多的，而且感觉不是很舒服。第六个呢，就是胃食道逆流咯。如果你睡不好，又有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时候呢，其实比较容易造成胃酸上逆。第7点呢，就是频繁醒来的睡觉问题哦，你晚上会不断的惊醒。再来呢，像是夜尿、盗汗，还有磨牙，也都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特征。以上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症状以及改善的方式，是否对你来说可能开始有兴趣了呢？有打呼的朋友呢，先生太太记得要去睡眠中心预约一下，查一下自己的睡眠障碍是怎么来的。有时候呢，晚上睡不好、睡不着，也是会影响白天的精神的。而据很多朋友说呢，经过睡眠中心的建议跟调整呢，不仅让晚上的睡眠更深沉了，白天精神也就更好，工作也就更有效率哦。以上视频是由美国许氏深业集团冠名播出，更多的保养资讯，请看现代医女杜成瑜的脸书以及 YouTube， 让我们大家都健健康康的。